爷爷，这是什么？新任木官严大人上任，今晚在四宝酒楼宴请莫爷各家同仁。爷爷也收到了严大人特意请七祖母转来的请柬。想必这个严大人已经知晓爷爷丁齿明示，不再治墨一事，否则也不会刻意的将给爷爷的请柬给了七祖母，让他老人家转交。那你觉得爷爷是去还是不去？若是不去，驳了严大人的面子事小，只怕七祖母那边会得罪严大人，难以自处，于李默也是不利的。可若是去了，想必这个严大人肯定要提出一些要求，若是跟墨相关，爷爷又会为难。是啊。爷爷，不如今晚我陪您一起去吧。你？是啊，平日都是爷爷给我当靠山，今日我给爷爷当一回靠山。像我这样的小辈，就算当场说错了什么话，想必那个严大人也不好同我计较的。严大人，这是还有贵客未至。稍等片刻。一后生启动驾到。严大人，严大人，季某来迟，还望恕罪。无妨。啊，诸位，给你们介绍一下啊，这位呢是义后生典当行的七东家，身家丰厚啊，有心涉足莫业。在座的诸位啊，以后可以多多的跟七东家交流交流啊。还望徽州墨业的各位前辈，给戚某一个机会。诸位，本官初来徽州，以后这墨业上的事儿，还要靠诸位多多的帮衬呢啊！本官先干为敬啊，请。大人请。哎呀，本官来徽州这一路啊，多谢。真是山明水秀，粉墙黛瓦，大美如斯美。可是本官这心里头，反倒有些黯然。想当年，李八爷制墨五杰首作，助阵李墨，几乎统领天下墨法，一骑绝尘。李家执掌贡墨权呐，这才使得贡墨权花落灰墨10数年。结果呢，后逢变故，好在落墨再次执印数年，结果也逢了变故了。如今呢，贡墨权早已旁落数年了。诸位，原因呐是天不时、地不利，还是人不和呀？大家可能有些疑惑啊，本官怎么一来就一反常规，反客为主，宴请诸家呀？实则是想跟大家说说掏心窝子的话。
叮嘱各位几句：共墨再选不远了，此次机会千万不可放过，大家一定齐心协力啊！有才出才，有力出力，有志用智，团结一心，让咱们徽州墨业再创辉煌！啊！大人，真是用心高远啊！我徽州墨业定当殚精竭虑，不负他人苦心。好，敬他一杯。行。严大人羽翼深长，徽州墨业上下一心，戚某感佩。借此良辰，戚某也准备了一份厚礼，想要献给严大人，以及徽州墨业的各位前辈。严大人，请。哎，这个盒子倒是蛮有意思啊。祁东家，难道你送我的是失传已久的七烟古墨？没错，这七烟古墨名为紫气东来。传闻老子西游出关时，官令尹喜望见紫气浮冠，便知将有圣人路过此地。果然，老子骑着青牛而来。后人为此典故制作了这方古墨，传承至今，寓意希望和新的开始。而今日严大人奉天命而来，使歙县乃至整个徽州墨业焕发新生，岂不正契合了这方古墨？好，好，真是太好了啊！祁东家，你的这份礼物啊，算是送到我心坎上了。谢谢严大人。哎，我忽然啊有个想法，诸位，此等宝墨如能再次复原传世，那咱们徽墨夺魁岂不是十拿九稳呐？啊，陈三爷，你们陈家是以七烟起家的，可愿一试啊？严大人，七烟古墨为清起烟，而如今陈家七烟墨为浑七烟，两者相去甚远。但陈家必定努力，争取恢复此墨。严大人，田墨虽非七烟起家，但也愿意尽力一试。严大人，我们潘家也会尽力而为。好。李八爷，你们李墨有100年的底蕴呐，这复原七烟古墨，还得由您替李墨扛下这个重任呐！啊，严大人，严大人有所不知，八爷已备出族，且丁持明士不在之末，但景东有信心。严大人，宗法不可废，族规不可违，今水惭愧，大人莫怪。八爷就是八爷啊，这宗法族规
句句在理呀。八爷，我也问您一件事儿：您这宗法族规家事，难道比圣上的事还大？您给断断。严大人，我愿意替爷爷一试。谁？你，一个小丫头。严大人，民女李珍随爷爷学墨3年，虽不成气候，但民女坚信事在人为，因此我愿意为此一试。这杯酒，我敬严大人。且慢。诸位，我是万没想到啊，李默的风骨竟然在一个小丫头身上。哎，丫头，这杯酒，本官敬你，请。恭喜严大人，若七烟古墨复原成功，那徽州墨业将兴盛有望。我叶后生出银100两，为这次复原七烟古墨添个彩头。好啊，好啊，啊！七东家这个话说得豪爽，诸位还不赶紧敬七东家一杯啊！来来，敬。请，请。七东家，我们田家敬你一杯。好，没事啊！哎呦，没事。哎呀，今日良辰美酒啊，举杯共饮。好，诸位，留步！严大人，慢点，告辞。留步啊！改日再聚啊！再会。好。哎，这啊，再会。小心，严大人。再会啊！再聚一定再聚。甄姑娘，七东家今晚真是大手笔，真是大生意人啊！戚某不过是一介上古莽夫，给大家添个彩头，助助兴罢了。七东家初入徽州，便当街竞拍烟台，15两金，先声夺人。今日又是用1块七烟古墨，讨得严大人的欢心，引各家入局。就连我那个已经丁齿明示不再制墨的爷爷，也被架了上来。七东家这次来徽州，是要做多大的生意啊？戚某来徽州，自然是要做关于墨的生意，拿来拜见严大人，也是理所应当。但甄姑娘刚刚说的，好，即便这是一盘棋，那墨业的各位前辈们，刚刚不也甘愿当棋子吗？倒是甄姑娘你，艺高人胆大，戚某佩服。或许戚某能和甄姑娘日后做个朋友，也做个生意上的伙伴。我们2个还是保持距离，不要当朋友的好。做生意嘛，若是当了朋友，那这生意可就做不成了。好，戚某受教了，那甄姑娘来日方长。爷爷，我们也走吧。
李八爷，慢走。真没想到，今日这李家姑娘竟也入局了。没想到，东家，接下来咱们该怎么办？且行且干，静观其变。哎呀，今夜之举，过于鲁莽。爷爷，那严大人把您跟七祖母都逼到这份上了，若是没有人出面应下此事，难道您想眼睁睁地看着李默还有七祖母为难吗？哎呀，再说了，我是您亲自教出来的徒弟，又是小辈，由我应下此事最合适不过了。而且，我能有机会复原这七烟古墨，于我墨迹上是一种考验，在制墨之道上也有更大的注意。而且你想啊，爷爷，万一我真的复原出这七烟古墨了，那名利双收，未必不是一件好事儿啊。那七东家都已经承诺了，会有百两的彩头，我肯定不能让这么白胖胖的银锭子从我面前溜过。爷爷，我应都应下了，您就别愁眉苦脸的了。你这个丫头啊！走吧，走吧，爷爷，回家。哎，你们俩怎么空着手就回来了？外头能买到的生漆全被买光了。那买不到生漆还怎么制墨呀？只要制出这七烟古墨，便可得墨务官大人的青眼。恐怕现在整个徽州的墨坊都为了这个事儿卯足劲儿干的，这生漆自然吃紧得很。不过，我总觉得哪里有些奇怪。真娘，你七祖母这丫头啊，昨夜宴席上你替七祖母出了头，这七祖母还没好好谢过你呢。七祖母，您无需致谢，我这么做也是为了爷爷。那总归是你替主家接下了这份差事，你对主家是有恩的。这丫头，我们都知道，制七烟古墨与烧烟台不同，是制烟料配方产生的废漆废料，对烟棚来说，要求极为苛刻。你说那个老磨坊年久失修，你干脆就回主家研制七烟古墨。那主家的工人师傅任你调配，一切损耗由主家担着，这样你就可以心无旁骛地研制，如何？七祖母，复原七烟古墨一事，真娘有几点想同七祖母讲。你说。第一，我只是回李家磨坊，并非主家，李家内宅之事，我不想介入。丫头啊，祖母心里知道，你对主家还有心结，我绝不会强求你。第二，若是景东叔跟绛月四叔母闹事闹到我面前，我定然不会忍气吞声，
到时可别因为此事而耽误了正事。这一点你大可放心，你景东叔和四叔母那边，我定会打点好。这第三，此事我是为了爷爷，为了李家所接。若是这七烟古墨顺利研制出来，墨方可归主家所有，但是我们八方也要占一份力。至于多少，七祖母您看着定夺便是。合情合理呀，七祖母当然答应你。多谢七祖母理解。我的真娘啊，你果然长大了。瞧瞧如今的你，行事稳健，思虑周全，还懂得为自己争取。七祖母心里很是欣喜。那我这些，自然都是跟七祖母您学的了。跟我学的。真丫头，你在研制的过程中碰到任何难处，直接跟七祖母说。七祖母，这眼下正好有一事。今日我同哥哥去买生漆，这市面上都售空了。不妨不妨，你六爷爷那儿啊，在郊外有个庄子，新种了一片漆树，足供你用了。只是你六爷爷要你亲自去讨。七祖母，您就不能好人做到底吗？我还没好人做到底呀。你说说，你从七祖母这儿讨了这么多，七祖母就不能跟你还个价吗？真娘知道了，那真娘自己去找六爷爷。七祖母，若是这七烟古墨顺利研制出来，等我拿到钱，到时候请七祖母吃茶。鬼精灵呢？好，我等着。去六爷爷那儿。哦，真娘，你是让我去当说客。六爷爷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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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我跟真娘来取生漆，劳烦您批个条子，好让我们去找春花姑姑。你觉得自己真能复原这古墨吗？行，然后知之间，非力行焉者，不能知也。若是我都不去尝试一下，怎能知道我是不是能够复原呢？这块墨和你在严大人宴席之上所见的七烟结为古墨，资历、源流都不输它呀。你若是能看出这里边的门道，生漆我可以给你。
我是看不出，一切免谈。六爷爷，这题款已经模糊不清，如何考究？题款若看得清，我还考你做什么？六爷爷，那七祖母都说，说这方墨虽然周深包浆厚重，但仍然挡不住墨彩神异，气韵隽永。从上面的云鳞纹可以看出，这方墨应当有些年头了。满满的药香味，这里面还夹杂着一丝恬淡味。若是我没有猜错的话，这关窍便是在这一丝的恬淡味。是荷花。我知道了，这方古墨便是名闻天下的龙香记。你可知它的来历？我小的时候听我爹爹跟我说过，说这唐明皇曾为潞州别驾，某夜伏案书写时，见着桌上的方墨上跳出一个黑衣小道士，如影而行，见到他便直呼万岁。这唐明皇问小道士其来历，小道士说：“墨之精，龙宾也。”之后唐明皇登基之末，便想到龙宾之事，便为此墨取名为龙香记。六爷爷，我说的可对？此墨关窍在于取荷花之叶荷墨。拿着凭条，去西郊庄园找你春花姑姑，领生期吧。多谢六爷爷，那真娘不打扰六爷爷了。还给你，拿到。花儿，今天真是麻烦你了，还特意陪我跑一趟。这有啥的？出来春游多开心啊！况且我也好久没有见到春花姑姑了。听说六爷爷一直忙着磨坊的事情，他自己一个人在郊外的庄园，很久没有进过城了。我印象中春花姑姑的性子很是温和，她竟然一个人管得了这么大的园子，是不是姑父在帮她？原本啊，就春花姑姑自己一个人，又管着润歌，又管着一些婆子，管着下面的长工。正巧这一阵儿好像姑父回来了，可以帮他搭一手。我爹说了，六爷爷对着姑父防得可紧了，就是为了不让他管庄园，才把他派去苏州去跑商。六爷这个心眼儿，防人跟防狼似的。谁说不是呢？哎，快到了，走。你小心，他待会儿撞你呢！赶快跑！真娘，上等生期昨日长工才割好，你跟花儿先歇着，我亲自去取。哎，春花，那漆树可会咬人，你就在此歇息，陪着姑娘喝喝茶，我去取来便是。多谢姑父。
先坐，喝口茶。哎，春花，系统拿回来了。来，真娘，你看，看看，足足3升的生漆啊！多谢姑父。哎，别，这气筒太脏了，可别脏了你的手。没事的，我在家经常干活，这点脏不碍事的。哎呀，我叫个长工，给你们一路送回去便是了。那有劳姑父了。哎，你臭小子你！啊，这生漆有毒，你想害死你爹呀？你还哭，还哭！你先别训孩子了，快去把衣裳换了吧。快去啊！真娘，实在对不住啊，孩子小不懂事，我这就让长工再去拿些生漆来。没事吧？痛不痛？不哭啊，不哭，给你吹吹啊。李德才，你往生漆里面兑了什么？为什么那么稀？春花，都是我不好，你就饶了我这一次吧，都是我不好，我糊涂，糊涂。你还不说实话？我就是瞧着生漆行情最好的时候，那田本昌出手又阔绰，我就许了田家5升。可谁成想，爹居然要把我们辛辛苦苦种出来的漆，就这么拱手送给那个甄姑娘，那不就不够了吗？你这说的什么话？真娘在咱们家制漆研墨，那是七婶亲自许诺过的，你又不是不知道。哎呀，春花，是我没用。真娘，久等了，姑姑。哎，怎么就你一个人？花儿呢？润哥哭个不停，花儿带他出去玩了。今天实在对不住啊，耽搁你这么久。姑姑，这些年您过得还好吧？还行吧。哎，这些桶啊，其实挺重的，你拿回去的时候小心着些。哎，那姑姑我先走了，不打扰你了。正好我去找下花儿他们。好。姑姑，若是日后遇到什么事情，记得喊我，我一直在。也不知老夫人是怎么想的，让一个小丫头来当制墨师，那谁能服她？啊，谁又能听她钱钱？这不是胡闹吗？这不是？少管事，这几年磨坊生意差，本就兴不起。若是让那个甄姑娘来这瞎折腾一通，怕是更难管了。您到底是怎么个打算？稍安勿躁，我知道你们为难，咱们全家呀，只当把磨坊借他用段时间。那管事的还是咋的啊？他要用料用人，都得从我这儿走。哎，这磨坊的规矩啊，也没变吧？爹爹，你看啊，我先刮墨灰，然后刮完了以后呢，放贝香、乳香、梅花、桂花，我就揉面团，拿大锤砸砸。
我就使劲砸，砸完之后呢？翻个面继续砸。男左女右，该怎么样？哦，好的。邵管事，甄姑娘，这是制墨坊。这是和墨坊。哎，这是筛烟的赵师傅。赵师傅，一个女人能有什么大本事？邵管事，日后甄姑娘会经常在烟棚出入，你们还是要穿戴整齐。我们在磨坊干活，穿着一直如此啊。对啊，这要把大伙热出个好歹来，耽误了工期，谁来负责？再说了，进入李磨磨坊，向来是不论位次，一视同仁，总不能说来了个女的，就什么都变了吧？对呀，对呀。我当是谁呢？原来是那日不识我超平烟台的蠢货，左右见那丢人的又不是我，我有什么可在意的？哈哈，哎呀，好飒爽的性子呀！怪不得3年前敢当着所有人的面退婚，怕是那时起就不要什么名节和体统了吧？现在光着的人可是你们，要说名节跟体统，也是你们不在乎吧？快把衣服穿上。穿衣服。甄姑娘，这里便是李磨烟棚，可供您使用。那邵管事，我需要烟碗30盏，灯草10烹，和墨大盏30，还有昨日我从六爷爷那里讨来的生漆，也请分装妥当，送到我的烟棚里。姑娘要这些，得先开单子去库房支。开单子在我这里，库房归蒋师傅管。东西拿到手，用了多少，留了多少，甄姑娘要自行留意。每日收工后做个统计，待此件事了，我还要验看收齐的。这么麻烦？这是李墨的规矩。明白了。生漆先用多少，后用多少，没个数目，重写一遍。邵管事，您看看。烟碗的型号和数量没写明确，重写一遍。甄姑娘要什么样的烟碗呢？头号是大的，还有3号，还有最小的。邵管事，给您，这次绝对没问题。
回来了。来，爷爷吃饭了，真娘回来了。吃饭了，真娘。来，快坐。多吃点啊，累一天了。真娘，你平时烧烟都眉飞色舞的，怎么烧这七烟台都稠成这样？以往这烧烟配比啊，都大差不差的。我不过管一些火候时机，可是如今，连烟油配伍也要一一试过，跟我想的实在差别太大了。生气那东西稍有不慎，就会起气疮。用这药膏，一擦就好。什么气疮？什么疮？没事儿。啊？来，我看看，看看你的手。没事儿。哎呀，娘没事儿。要命了，怎么这么严重啊？这支，来这支我看看。没事儿。疼不疼啊？不疼。药给我，药给我，快点。你说说你，横竖都是挣钱，既然这七烟古墨这么不好做，你干嘛趟这趟浑水啊？受这些没必要的罪。受点苦怕什么？怕就怕有些人有些事情让我心烦，尤其是那邵管事，自打我进了磨坊，天天挑我毛病，不是说我取料没有登记，就说我这个用料数量对不上，取个烟碗再让我跑个3、4趟呢。这人真是太过分了。少安之做派，倒还和以前一样。如此，我就放心了。爷爷，您这话是何意啊？哦，你跟爷爷说一说，按你的计划，这烟要烧到什么时候？大致要到下个月配伍才能一一试过。下个月，还要1个月呀？这还算快的呢。我估算了一下，大概还有200余种配伍。啊，这得烧到猴年马月去啊！来，那针，就算烧到猴年马月，我也要试。那当年爹跟爷爷不都是这么烧过来的？哎，倒也是。当年你爹啊，烧烟一起就是20多盏。是啊，配伍虽然不同，那终归不就是烧烟吗？我若是点上数盏一同烧，那必定能快一些。娘啊，还得是您呢。怎么了？爷爷，我不吃了，我去烟棚再试一试。饭还没吃完呢，吃完了再走啊。你没吃几口？来来来，走啦。瞧瞧，我这古墨七烟台复原的如何？来，这七烟台有钝感，论成色，只能勉强算是良品了。拿来制墨不过是凡庸之物。这是200余种配伍当中最好的烟台了。要不，我再将那些生料分得细一些，我就不信了。我一滴滴调整，还找不出最佳的配伍。
真娘，爷爷，我怎么觉得好似生漆和桐油相容不恰所致？爷爷，我可是按照您说的，每份生料配好以后，都用竹制的勺子徐徐拌之，以防浮沫翻起。你这样，去备一些豆油、麻油、荤油、茶籽油。尽量呢多备一些种类，分量不要太多。若是在这些油料当中找到合剂兴许啊，可以让生漆和桐油彻底的融合，这是烧盐的土办法。我知道了，爷爷。荤油，这荤油烧烟的配方，我怎么觉得我在哪儿见过？荤油烧烟，我一定见过。杂用至7子烧之，得烟极精黑，名为漆烟。荤油，果然是用荤油。邵管事、孙管事，正好我要去找你们呢，你们快来看看。我昨日突然想到了2个法子，我便来烟棚试了试。现在这烟台是不是可用了？虽有华彩，但油性太大，墨泥反而难以成型，松散易碎。看来还是未得要领。没关系，我再试便是了。不打扰二位了。